发布车界，戏剧永远在。大家好，我是范巴斯腾，欢迎来到范巴斯腾说体育。我们这一讲讲一下，有些好朋友说范哥，球神梅西从巴黎啊这个解约以后，加盟的是迈阿密啊国际美职联啊，他同贝克汉姆啊这个协议啊签的也很好，一年一签。那梅西有没有可能啊很快重返欧洲，或者说租借回欧洲踢球啊，包括踢欧冠？我说第一，这个只能说有可能啊，因为贝克汉姆也好，包括伊布也好，以往他也这么做过。但是梅西他不需要在欧洲再证明啥啊，所以说他没有必要非得这样。但是如果是这样，我们拭目以待啊，再说啊。因为本身美职联的水准就很高，它的品牌价值除了欧洲五大联赛以外，就很少比这个美职联还要高的啊。那有一些阿韦勒球迷嫉妒碰瓷儿，说你看梅西这不也到美职联了吗？啊，养老了干什么？啊，等等等。我说，你这些阿比勒球迷啊，本身要不说你们对足球啊一无所知，美国是啊下届美洲杯和世界杯的东道主，而且已经是等同两届世界杯的东道主了。梅西来这样一个啊世界杯和美洲杯的东道主国家踢球，啊，这是档次低啊。那么，美国国家队在国际足联国家队的排名中目前是高居第13名啊，比传统足球强国德国还高一名啊，这你可以想而知得有多强啊。另外，这个美国国家队在2002年和2014年世界杯啊两次将葡萄牙啊，就是阿韦罗的祖国，挡在32郎以外，就世界杯上。那你要美国在你们眼里档次低，那你葡萄牙你是不是承认他的确太菜了啊？你这个无脑黑梅西的同时，你先把你阿韦罗把你的葡萄牙给黑成啥样了得啊？他太弱了，美国都踢不过啊，是不是？哎，另外呢，这个球神梅西哎，在加盟这个迈阿密之前，就是这个2022到2023赛季，他取得的个人和集体荣誉成就，包括这个奖杯有多少？你看，我给你列出来。哎，照片都有，你可以看啊，是不是超过了历史上几乎所有人的一生啊，更是让你阿韦罗难以望其项背，你阿韦罗一辈子都赶不上球神梅西哎这一个赛季啊。那么球神梅西以往的那些赛季的荣誉我就不往出说了，你就看看2022到2023赛季这个梅西获得的这些，你自己找找。阿韦罗球迷，你那偶像阿韦罗有哪个没有，缺哪个少哪个，你自己没个数吗？啊，认不认识这些奖杯？所以说球神梅西人家来美国这是有一个全盘的战略规划的啊，这个棋这步走得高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另外一点呢，这个我们都清楚啊，啊，梅西来到美职联以后啊，这个他的粉丝啊，他的各个影响力急剧的扩大啊，甚至也有一些消息证明像苏亚雷斯啊、布斯克茨等人都要加盟美职联，哎，这个迈阿密国际同梅西搭档啊，这一点也是非常的重要啊，这是号召力影响力都在这儿啊。实际上这个阿比罗啊，他到沙漠生他自己想不想，他本意上应当是不想，哎，但是全欧洲都不要你啊，你仅能到这儿，否则退役了。哎，那么在美国啊，美职联这个档次和标准那比那个沙漠那强太多了，咱们刚刚说了。哎，实际上美国这种，灯红酒绿的生活，迈阿密海滩啊，是阿韦罗最希望去的，啊，那抛开他的能力他去不了以外，就让你去，你敢去吗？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儿，我们下讲，再见。